高挂红星哨，绿鹰深处闻啼鸟，柳丝儿不住随风飘。观此曲风景真妙，歇歇腿儿来伸伸腰。你干嘛啊你？我干嘛？你在干嘛呀？我在唱黄梅调啊。唱什么？黄梅调。黄梅调。嗯。哈哈哈哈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你也会唱啊？也会呀。我们一家呀，800多口，全靠我唱黄梅调养活呢。800多口，你们家造反呐、啊？我是黄梅调大师啊。哦，原来是大师在这儿啊。失敬失敬，不用磕头啊。我也没跪下呀。大师、哎、难得今天您在这儿、嗯、可以不可以唱一段给我听啊？在这儿唱？哎，我一个人唱。嗯，唱不了，唱不了。刚才的武松打虎也都两个人了，我这一个人唱。不，可是刚刚我也是一个人唱的。哎呦，你一个人唱行了呀？嗯，我这么大艺术家啊，一个人在这唱。对，您是大艺术家了。哎，那这样吧，嗯，我给您配一段行吗？你哎，凑合凑合嘛，主要是听您了。好，我呀、哎、勉为其难的陪你唱一出啊。是、啊、黄梅调这么多戏、哎、你说咱们唱哪一出呢？嗯，哎，我们唱那个梁山伯与祝英台好不好？知道你呀就只会唱这个。好，行，咱们就唱梁山伯啊。哎，那角色得分配一下了啊。不、嗯、您是大师，您先选。由我先选。哎呀，这一般呢我都唱旦角儿。旦角儿？哎，就是女人呢、我知道、嗯、为什么呢？没办法，谁要我长得漂亮。漂亮、嗯、哎，那您就来这个祝英台。哎，我就去这个梁兄哥。嗯，让你占点便宜。哎，不过我告诉你了，哎，这出戏啊太长了。是啊，我们不能全唱啊。对，当然得唱其中一小段就行了。唱一小段啊？那你说唱哪一段啊？不、嗯、您是大师，还是您先选？还是由我先选？哎。哎，不如咱们唱这个哭灵。哭灵好。哭灵？哎，对，也有人叫那个哭坟的。嗯，这不错。哎呀，这我最拿手啊。你一个人唱吧。这，哎，唱不了。你什么态度啊？啊，我这么大个艺术家陪你唱戏，这是你上辈子修来的，干什么呀？你还拿桥啊你？不是拿桥 啊！大师，这段没我。这怎么会没有你呢？这哭灵哭的是谁呀？梁山伯啊。还是的嘛，你不就来这个梁山伯？哦。我演死人呐。那时候你已经死了，都埋了。哟，不像。是不像啊。这就麻烦了，这哭灵我最拿手了。哎，要不然这么好了、啊、你说唱哪一段，反正我会的多嘛。啊，是、嗯、那我们唱这个楼台会怎么样？楼台会不唱、哎，为什么？阿猫阿狗啊全唱这个太俗了。对，哎，那我们唱这个草桥结拜。草桥结拜？哎，行吗？不唱。你这个人呢什么品性我也不知道，咱们在这一演结拜，到时候人家当真了，明天你要去抢个银行烧个机场，我也脱不了关系。至于吗？哎，那不如我们就改唱求媒。求媒？哎，不唱。挺大个姑娘不害臊，
再说吧，这里边也没梁山伯呀。哎，我可以改演师娘啊。你占我便宜啊。哎，对对对，不敢不敢不敢。那不如这样吧，我们就唱十八相送。哎呀，十八相送。大师大师，拜托，我可就只会这几段了。这啊，好是好啊，可是就我们两个人呢啊，这十八相送还少两个书童呢。哦，你说那个银星四九？对呀。啊，没问题。算了算了，改天。我到后台随便找两个人都有。随便找人呢？特别。不是你们后台怎么那么闲呢？有。真是。别讲别讲别讲。哎，大师大师啊，他叫李红。大师。黄梅叫大师。大师大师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你随便在后面找个什么沏茶倒水的，我不唱啊。大师大师，什么叫沏茶倒水啊？人家那从天津来的，在那也是知名的歌唱家，歌唱的好得不得了。歌唱家呀？哎，我看倒像那摸摸扎扎。这是什么什么？大师真的真的唱得很棒的。这可是只有一个人呢。啊，这不还少一个吗？啊，没问题。算了算了，改天。大改天改天改天。大师不要讲，我今天来的就是就有。哎，我在这儿。人家约的干嘛呢？大师，团长不舒服，让你买药。黄梅调大师在这儿，机会难得，配戏呀。什么黄梅调大师？我怎么没听说过？这有名的，您舞台重地，闲人免进呐。哎，先生，先生，先生，您咋烦了？我真的大师难得是机会，我真的好喜欢唱黄梅调，我真的好喜欢。哎，先生，你带不走了，叫人了。干嘛呀你？师弟，师哥，那个，好久没见了，真的好想念您。对呀，对呀。听说您移居新加坡，哎，对对对，十年了吧？你看我有没有变黑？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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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新加坡好是吗？对对对对，太棒了，就过红绿灯了，叫赶上是吗？嘿嘿嘿，没关系，你哪天带我们去？你们认识啊？对呀、啊，何止是认识啊！这位朱德刚先生，黄梅调大师、哎、是啊，是我的师哥，哦，同门师哥。哎呦，哎呦，从小一块长大，一块学习，怎么这么巧啊？哇嘎呀，嘎吉浪啊！哎哎，嘎吉浪，嘎吉浪啊！哎，既然是这个嘎吉浪，今天都到齐了，我们就一块唱吧。哎，对，一块唱，不是好不好？唱什么呀？哎，师弟，你不知道啊？刚才我一上来呀。他就拉着我唱什么黄梅调。哦哦哦啊，我这您拿手啊。那谢小玲小姐啊很喜欢唱这个黄梅调。是吗？是，不是我一个人带他们两个我还真怕管不过来。没关系，师哥有我在。对你来就太好了，我帮着你，你帮着我、啊、咱们一个人看一个。好啊，一个人管一个。对对对对对，没问题。哎哎哎，那光耀，既然我们要唱，你就唱那个梁山伯。对对，我不能唱梁山伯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一般的。哎，我都是唱旦角儿。旦角儿，他们兄弟俩怎么都喜欢反串呢、啊、没办法，谁叫我们长得漂亮呢？漂亮漂亮漂亮啊。那你来祝英台吧。那更不行了、啊、我师哥在这儿，怎么轮得到我唱祝英台呢？不是，那你要演什么嘛？我呀、啊、我就来个小丫鬟吧。小这么大个人演个小丫鬟。是啊，这不是太委屈您了吗、哦、不委屈，我给我师哥配戏是我的荣幸、哦、我这个小丫鬟的意思不是这个个头小、哦、年纪小。哦，年纪小、哦、懂了懂了，行吧、啊、行行行，好，那我们就开始唱吧。对，我们可以开始唱，我们就开始来唱。这么草率啊！我大师哥黄梅调大师啊。是是是，不能这么草率哦，那得化化妆啊，装扮一下，漂漂亮亮的啥？对了，化妆。哎，是有没有什么服装道具的？拿啊，好好，我准备一下，我准备一下啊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这个小团体，哎，我觉得台湾剧团很穷啊。是是，有点，真是的，没关系。哎，来了，来了啊！哎，我简单的装吧。哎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这什么呀？这是我帮您戴上。不好，好看吗？可以看吗？这样好看吗？不错。是我米老鼠，米米猫，米米猫，可爱，不错。我们可以开始唱了吗？别急嘛，不要急嘛，唱啊，你们唱啊，我师哥给你们指导。好，想当初我把书关上。
手足一般扬，伯父严明难违抗，先帝皆心归心忙，但愿你一路平安转回乡。你听这个，这徒弟们一定要带我去那个圣淘沙。没问题，圣淘沙离这远吗？不远不远。行，我们去吧。该我师哥唱了。是是是，唱什么呀？唱什么呀？十八相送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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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啊，唱哪句啊？唱哪句？唱哪句啊？啊，两兄情义实难忘。哎，哦，打这开始。哎，好，来，注意听啊。亮不是不是，来，我说你再从头唱一次。别，我刚刚唱过了。不是，你再从头来一次嘛，我好连贯感情，懂吗？黄皮料大师在这想时，你就积极一点嘛。好，但愿你一路平安转回乡。师哥，两兄是难忘，是难忘，两兄是难忘。这什么啊？该你唱了。不，你以为只有你会这个？我也会。大师，还是您接着唱。对，我接着唱。哎，不，这样人家就讲话了。哎，讲什么？说我这么大艺术家，一唱起来没完。啊，对，对呗。给我师兄多谦虚啊！不，这一段啊，本来就有四句，都是您唱。哎，都是您唱。哎，四句都我。哎，那第二句什么？亲身送地下山岗。哎。还是这老词儿，他也没改过。是啊，那第三句，兄公叔伯母在家谁奉养？不，这是第四句。哎，那是第四句。第三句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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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第四句什么？第。怎么每句都问呐？嗨，我不是打这开始唱吗？对，不唱这。那您打哪儿唱啊？那里边有一个那个梁兄啊，有没有？梁啊，里边有没有一个什么梁兄啊？梁兄啊，那是中间的。对呀。嗨呀，俗话说得好嘛，掐头去尾，不唱当家啊。光唱当家。哎，对对对，光唱当家。哎，就唱这么点儿。哎，对了。哦，那就梁兄啊。对，那就是我师哥先唱。是大师。当然嘛，我祝英台了。祝英台先唱。两兄啊，不见两兄见分台。哎，大师，哎，大师，干嘛呀？怎么又改哭灵了？那什么呀？两兄啊！哦，两兄啊，两兄啊！啊！我哭，我哭，我哭！哎，别哭了，别哭了！怎么回事啊？你存心不让我活是不是啊？怎么了？这永诀也没有我。你又死了？是你不让我活。那到底是什么呀？梁兄啊，梁兄啊！哦，对，梁兄啊。梁门唯有你单独。哎，怎么又改楼台会了？咱们到底唱什么呀？这
十八相送啊。那你干嘛老改呀、啊、你？啊，我改？哎，小玲，搞错、啊，来，从头到尾，我跟你说呀、啊，我看他们两个根本就不会唱，干脆我去问问他们。哎，不，我跟你讲，你脾气这么坏，人家怎么说总是个大师嘛，哦、你得客气点，温柔一点，别得罪人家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不要太凶啊。哎，我知道，这人家大师哎，我想学黄梅调，哎，我知道，不要太凶。大师，哎，嘿嘿，什么事儿啊？嗯、我可不可以请教您一个问题呀、啊？我们这种伟大的艺术家都喜欢被人请教。哎、是，说什么问题？哎、谢谢大师。嗯，哎，我说，嗯，你他妈到底会不会唱啊？啊！这怎么说话？怎么说话的？不是，你这个太伤感情了，根本就是大骗子啊！什么？国际大骗子，骗来新加坡来了你啊？你的意思是说我不行你行了？那当然，比你强多了。好，你来。我来就我来，怎么样？师哥，师哥不要这样。干嘛？你们干嘛？真是，不是这么好。哎，你会唱也不能一个人唱两个角色啊。给你。哎，你们通常不是都唱那个旦角吗、哎？管不了那么多的了。别管，让那个三八去演四九。这哎、啊，你怎么说话的？你要唱你们就快唱。唱我们这骂人呢，这是。两兄啊，英台若是女红妆，两兄愿不愿配鸳鸯？可惜你英台不是女红妆，明明就是两个女的嘛。不过呀，仔细看呢，还挺像男的。对，快唱啊！该你们唱了。过了一山又一山，前行到了凤凰山。中间缺牡丹，牡丹花，你爱它，我家院里牡丹好，要摘牡丹上我家呀。牡丹花，我爱它，山重水复路遥远，怎能为花上你家呀？两兄。有花堪折直须折，莫待无花惹心烦。真的这么近吗？对啊，只要十几分钟就到了。妈妈，路程你劝大概多少？喂，8块钱。哎，喂，很便宜。该你们俩唱了。唱什么？你看前面一条河，飘来一对大白鹅。你看前面一条，你看前面一条河，飘来了一对。你看前面飘来了一对。哎呦，到底是谁唱啊？你们唱啊？那你们吵吵什么呢？师哥不要理他们啊，来你唱。你看前面一条河，飘来了一对大白鸡。对，大白鸡好可爱。大白鹅。我在新加坡只吃过海南鸡饭，你们有吃过海南鹅饭吗？不是，这鸡呀不押韵。对，你得押韵。还有海南鸭饭呢。对，押韵啊，师哥得押韵。哎，对，押韵，得押韵。飘来了一对大蚌壳，蚌壳，蚌壳押韵，蚌壳这么大个儿，大白鹅。别，听我师哥唱吧。飘来了一对大白鹅，哎，对，大白鹅了啊。
工地就在前面走，低头边叫哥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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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哥哥。对你微微笑，他笑你两兄真像呆头鹅，笑。既然我是呆头鹅，从此莫叫我两哥哥。前面一座独木桥。好，你会唱啊？废话，我就这句最拿手，怎么样？我师哥会哭，我会过桥。哎，接着唱。心有黄来胆有笑，与兄扶你过桥去。嘚儿啷当，嘚儿啷当，嘚儿啷个儿哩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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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儿啷个儿啷。你我好比牛郎织女渡鹊桥。这什么样子？对了，是难看，真是不好。我们是照那个林坡的电影演的。对啊，林坡啊，林坡懂什么呀？对，林坡那黄梅调跟我大师哥学的。是啊，他什么都不会，就会误人子弟。哎呦，那该怎么唱啊？怎么唱？想学吗？想。今天我大师哥在这儿啊，待会儿礼貌一点。是，不要再顶撞他。哦，好，什么国际大片？师哥，我们就教他们这段过桥。过桥没问题吧？来，你。帮忙吧，没问题，来啊！来啊，您说开始就开始，开始。哎，亲爱的父老兄弟、先生、姐妹们，请你们可怜可怜我，哦，可怜，真的可怜。人家的过桥不是真正的过桥，我们的过桥是人家的死掉的，我们把它牵过来。哦咿呀哦咿呀，三杯一带归家。过了一庄又一庄，哎，庄哎黄沟桥，不要前边男子汉，全要后边女红妆啊！先帝说话太荒唐，此地哪有女红妆？方大胆量莫惊慌，愚兄大狗你过庄！前面吵什么嘛？前面过来一头牛，牧童骑在那个牛背，唱起山歌解忧愁，只可惜对牛弹琴牛不懂，可叹两兄是个大笨牛。是人你比作牛，还是个大笨牛？两兄哥，哎，等一下，等你，等会儿，这边还是我来唱。对对对，刚才找了半天，对，找的就是这一句。唱，让我唱一下嘛。唱，走快，走吧。两兄哥。这没错了吧？对，不见两兄结分开，还是苦脸。
介绍我们今天晚上的演员，我们的团长郭志杰。